弟兄姐妹们平安，今天让我们来说一说教会中的小组。教会中的小组呢，和教会中其他很多的活动，比如说呀，主日学呀、慕道班呐、团契呀、聚餐呐，一样，这都算是呢教会的一些传统。那正是因为有这样的传统啊，所以就能够让教会和真理在不同的历史时期能够有序的传承下来。我们可以说呀，小组呢，它是教会最基础，也是最古老的一个传统。今天呢，咱们就来说一说。首先呢，我们来说一说呢，基督徒为什么要参加一个教会的小组。广义来说呢，小组可以包含家庭小组，也可以包含呢各种不同的团契。比如说哈，在教会里边呢，会有那种按照年龄分的呀，青年团契呀，老年团契呀等等，还有呢按照工作性质分的，比如说IT 从业者团契呀，或者呢在教会中按照不同的服饰可以分成啊，类似于像音乐团契呀等等。那这些团契呢，不管是叫什么名字，它是怎样一种活动的形式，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有规律的呢聚会。所以呢，在教会里边，因为信仰，有一群人有规律的聚集在一起，就是小组。小组呢，可以在个人的家里，也可以呢，在一个公众的场所，或者呢，在教会。那么在小组的聚会中呢，大家都是来学习圣经的信息啊，在一起敬拜赞美啊，也可以在一起呢祷告啊。小组的传统呢，开始于耶稣基督和使徒时代。耶稣基督召聚了12位门徒，他向他们讲述真理，带领他们呢身体力行去实践真理，最终啊把他们塑造成合神心意的基督徒，让他们呢可以承担天国的使命。这个呢其实呢就是最早的小组。从耶稣基督他所建立的这个小组或者这种模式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在教会中小组它必备的几个元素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神的真理；第二个呢，就是彼此互助的信仰实践的生活。这一点有时候啊，我们也说呢，这是一种彼此相爱的生活。第三个呢，就是互相监督、互相提携的一个信徒生命的成长和成熟。那第四个呢，就是使命的实践。在这些里边啊，除了这个神真理的宣讲之外呢，另外几项呢，都是偏重于实践。这也是小组聚会和教会的主日崇拜呢，最大不同的地方。我们知道呢，神启示的信仰不是一种知识理论，或者是一种一次过的这种宗教形式。真实的信仰是一种通过认识神的真理，然后脚踏实地的生活。一个人能够在日常的生活中，从生命的本质上活出自己所信的，这个呢，就是耶稣基督所要求的信仰。我们可以对比一下哈，在新约圣经里边呢，耶稣基督他所强烈反对抨击的这种法利赛人的生活，我们就能知道呢，耶稣所说的真实的信仰的含义。法利赛人呢，如果按照圣经的记载，公平来说哈，他们对真理的掌握、对律法的遵守、对宗教形式的重视，应该说呢，无可指责。甚至呢，诚恳地说，比我们今天很多人做的都更好。但是耶稣基督呢，却说他们是假冒为善的。实际呢，耶稣基督是在指责他们呢，心口不一，或者呢，说得到做不到。或者呢，就是做到了也是心不甘情不愿，是虚伪的，好像呢要表现给这些人呢，或者表现给神来看的。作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怎样可以避免法利赛人的假冒为善呢？我们怎么可以把信仰的真理和自己的生活我们能够紧密相连，让我们自己从生命的本质上就发生变化，我们就是可以心甘情愿的按照自己所信的真理去生活呢？这个呢，就需要不断的去实践、去操练。所以呢，我们就需要参加小组。的确啊，
重生得救的基督徒呢，或者啊，一个是诚心慕道的朋友啊，圣灵的确会触摸，会引导我们的心，让我们愿意去接触真理，这是完全正确的。但是呢，大家应该知道啊，圣灵不会强迫我们做出任何的选择，即使呢，那些选择是必须的，是正确的，是我们呢无可逃避的。这也就是说呢，如果我们愿意因为这些真理对我们的生命发生某些改变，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自己人的功课了，是我们自己去做的事情，神不能替我们做到这一点。那这个功课的第一步呢，就是要学习真理。我们呢需要呢去了解真理本身，然后呢又需要啊用我们自己的生活经验，或者呢我们生活中经历的某一些事情，某一些场景来检验印证这些真理。那这些检验和印证的过程啊，就必然会产生很多疑问，让我们自己呢怀疑我们学到的这些道理是不是正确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需要有人给我们解释啊，给我们说明啊，或者呢给我们一些更深层次的对这个真理的一些理解，或者呢帮我们跳出啊我们这种思维的巢穴，就是我们自己想错了，我们呢把在一个观点上我们没法跳出来，给我们一些启示啊，让我们从另一个角度去思考这些问题。总而言之呢，就是最后呢我们把这些真理真实的接受了，那这个呢是第一步啊。那第二步呢就是实践的步骤。在我们的生活经验中呢，我们务虚讳言，没有人呢愿意去改变自己的生活，生活方式啊，我们认定的某些事情啊，因为那是我们自己选的嘛，我们一定是认为呢自己是正确的，我们才会这样的选择。实际上呢，改变自己的人生观、世界观、价值观，或者呢改变我们自己行事的逻辑，改变我们自己内心深处的某一些基本的原则呢，这是一个很痛苦的事情。但是弟兄姐妹们，我们要知道呢，生命的改变呢恰恰就是从这些痛苦开始的。真实的生命的变化呢，就是从那些随时随地我们生活中那些小事开始的。也只有这些事情发生了变化，我们不经意的形式所透露出来的这些微小的变化，我们呢才能知道呢自己的生命才是真正的改变了。那这些微小的变化呢，实际上呢是需要有人鼓励啊，有人需要指引啊，有人需要呢提醒啊，甚至呢需要别人来校正我们。所以啊，这样的改变呢绝对不是一个人的战斗。这也就是说，我们需要有一个人在我们生命里边跟我们进行信仰的互动。如果没有一个亲密敞开，大家呢互相坦诚，我们愿意为别人去做一个监督者，我们愿意呢做一个别人的这种陪伴者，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关系，我们怎么能够因为互相的理解而后真正的彼此相爱，互相帮助呢？更好的了解真理，把真理实际的应用在自己的生活里边，单纯是这两点，只是参加主日崇拜的一个基督徒是没有办法达到这样目的的。只有在一个小组里边才能够建立一个非常亲密和美好的关系，这样呢双方才能够坦诚地指出对方的不足，给他一个相应的指引。所以从这两点上来说呢，我们基督徒参加一个小组啊，这是一个改变我们生命的要素。所以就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参加一个小组，让我们做一个认真而且扎实的基督徒。